我是潘普千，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一第37，塞下曲，作者王昌龄。饮马渡秋水，水寒风似刀。平沙日未没，黯黯见林途。昔日长城战，咸言意气高。黄尘足古今，白骨乱逢稿。读完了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